Learn Chinese online. 端午节，端午节。你明天下午打算做什么？你明天下午打算做什么？我打算去买台游戏机。我打算去买台游戏机。我想去中华市场，可是那儿附近没有公交车站。你能开车载我去吗？我想去中华市场，可是那儿附近没有公交车站。你能开车载我去吗？你要买什么？为什么一定要去中华市场？你要买什么？为什么一定要去中华市场？端午节快到了，我打算今年自己包粽子。端午节快到了，我打算今年自己包粽子。但是很多食材只有中华市场才有，所以麻烦你开车载我去吧。但是很多食材只有中华市场才有，所以麻烦你开车载我去吧。好吧，好吧。谢谢，谢谢。真好吃啊！真好吃啊！这个粽子里面有什么？这个粽子里面有什么？我照着外婆的食谱做的，里面有香菇、栗子、猪肉、花生和虾米。我照着外婆的食谱做的，里面有香菇、栗子、猪肉、花生和虾米。真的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我花了很多时间和精力，一共包了100个，冰箱差点放不下呢。我花了很多时间和精力，一共包了100个，冰箱差点放不下呢。记得把我放在桌子上的那几个粽子带回家，那些是特别留给你的。记得把我放在桌子上的那几个粽子带回家，那些是特别留给你的。这几个粽子，我打算分给外国同事。这几个粽子，我打算分给外国同事。希望他们会喜欢。希望他们会喜欢。中午有空吗？一块吃午饭吧。中午有空吗？一块吃午饭吧。好啊，今天中午你想吃什么？好啊，今天中午你想吃什么？我带了我姐姐包的粽子要和你分享，我们一块儿吃吧。我带了我姐姐包的粽子要和你分享，我们一块儿吃吧。粽子，那是什么？粽子，那是什么？粽子是端午节的传统食物。粽子是端午节的传统食物。农历5月初5端午节是中国的传统节日之一。农历5月初5端午节是中国的传统节日之一。端午节有很多习俗，
吃粽子，划龙舟，饮雄黄酒。端午节有很多习俗，吃粽子，划龙舟，饮雄黄酒。粽子真是太好吃了！粽子真是太好吃了！你吃过粽子吗？你吃过粽子吗？你喜欢吃粽子吗？你喜欢吃粽子吗？游戏机，游戏机，粽子，粽子，食材，食材，食谱，食谱，香菇，香菇，栗子，栗子，花生，花生，虾米，虾米，经历，经历，分享，分享，一块儿，一起，一块儿，一起。端午节，端午节，农历，农历，划龙舟，划龙舟，饮雄黄酒，饮雄黄酒。